说呢，台湾不是中国大陆的一部分，这个说法和近半世纪以来美国的一中政策内涵相抵触，引发了关注。学者就分析，他是为了要留下伟大的记录，同时也很有可能是为了2024年的总统大选铺路。接受美国保守派电台主持人专访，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谈到对台政策，强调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Taiwan has not been a part of China, and that was recognized with the work that the Reagan administration did to lay out the policy that the United States has adhered to now for three and a half decades.And done so under both administrations. No, I actually think this is, in fact, bipartisan. 对此，总统府回应有注意到国务卿蓬佩奥的谈话，重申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国家。但蓬佩奥的说法与近半世纪以来美国的一个中国政策内涵相抵触。根据中美三项联合公报，美国政府的立场向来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留下一个这个伟大的记录，这个记录呢，过去从来没人讲过。美国国务卿蓬佩奥靠着反中频频占据媒体版面，国务卿之前还当过中情局的局长，选后动作频频，十号宣布美国国务次卿克拉克将与台展开经济繁荣伙伴对话，一句全力会顺利过渡到第二任川普政府更是掀起讨论，专家说都是他的政治算计。他这次参议员都不选，他要选，直接就说准备四年后，所以他反中反的什么反，可以说是不能说他反过头，至少是他为自己反。有川普7100万票的政治遗产，共和党声势还是很高。专家点名党内的对决将会是川普女儿伊凡卡对上蓬佩奥以及现任的副总统彭斯。2020才刚落幕，蓬佩奥的一举一动提早点燃2024战火，有民意基础的反中论调持续牵动美中台外交基调。记者张昭鹏郑静台北采访报道。